来坐。哼，你不是想吃妈妈做的油爆虾吗？刚好我也想尝尝伯母的手艺。不是，没虾啊，想吃自己捞去。虾来了。哎，丽丽回来了，快坐下吃饭，吃吧，吃吧。快坐。要不是老姜啊，多做了两个菜啊，我是不会留某些人吃饭的。伯母辛苦了，我带了两瓶酒，想跟您喝一点。哼，手献殷勤，你能行吗？没事。少喝点啊。没关系。蓝山，来，你能喝点酒？能喝一点。行，行啊，哼，好久我没过这个酒瘾了啊！今天啊，你就来陪我喝啊！不胜荣幸。妈妈，妈，你少喝点啊！好好好，吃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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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少喝点啊！来。行啊，我妈早年开饭店的时候，那一条街的好汉都喝不过她，俗称铁岭女酒神。喝点尝尝。你这么厉害，难道你就是传说中的铁岭扛把子？行了，你别贫了。快点扶你妈回去休息啊！妈妈，我没，我没事儿，我没事儿，我。我赢了，是不是得到了伯母的认可了？我嗨，谁赢了？你也没少喝啊！我你也去休息休息，回房间休息会，乖。你这么看着我干嘛？丽丽，妈妈的宝贝丽丽，妈妈最喜欢的丽丽。妈，你不是最喜欢我姐吗？你姐我也喜欢，你也喜欢，你们都是妈的心头肉，妈最疼你。爱情